好来，那我们来补充一下哦，像我们上次有讲过凹面镜的成像，那凹面镜成像它可以有实像，也可以有虚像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它的实像跟虚像怎么画呢？实际上来这里呢，我们有一些已经有现成的图呢，直接呢给各位看。来，所以呢，像这个呢，就是直接现成的图。来，那呢这种现成的图，我们感觉一下。来，如果呢这个 F， 这个 F 指的是焦点的位置，而这个 C 点呢，也就是这一个3，它其实 C 点指的就是 2F，OK 吗？好，指的大概就是 2F 的位置，可以接受哦。所以呢，我们说，如果你的物体呢落在1这个位置的话，1这个位置应该会在哪里？是不是要在 2F 外，对不对？2倍焦距外，对吧？所以呢，你可以看到这条蓝线平行主轴碰到之后就会怎样？通过焦点。所以这一条线，因为它这里每一根都一样高，所以这一条光度需不需要改？其实都不需要改，对不对？可以接受哦。可是呢，你的第二条线呢会比较麻烦。来这里呢，你会发现说，哎，那呢，我第一条线是这么画，那我第二条线怎么画呢？第二条线呢，我们说啊，通过焦点就应该怎么样？通过焦点就应该要平行主轴嘛，对不对？那通过近心就是直接以主轴为法线去做反射，对吧？所以呢，我们这个1呢可以这样子画，来让它通过焦点。好，通过焦点之后呢，再来呢反射过来，所以呢通过焦点就会平行主轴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会发现呢，它的2条光路最后呢交叉的位置是在这里，对吧？所以我说，如果我的物体摆在1，我的成像就会落在这个位置，可以接受哦。所以这一个像会是一个缩小的实像 ，OK 吗？因为光线真的有走这一条路线，所以我会说它是一个缩小的实像，而且还是倒立的实像，可以接受哦。而且它落的位置会在 F 到 2F 之间 ，OK 哦。所以如果我们再让它近一点点，再让它近一点点，可是它有没有到 2F 的位置？并没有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要帮它画一条比较重要的线，什么重要的线呢？通过焦点，所以就要怎样？就要平行主轴，所以我们会发现，哎，这时候呢，它的2条光路会交在这个位置，对吧？可以接受吗？平行主轴从这里发射，平行主轴通过焦点，再来通过焦点的就要平行主轴，所以我们发现它的2条光路交在这个位置 ，OK 吗？所以它最后也会形成一个倒立的缩小的实像，可以接受吗？所以我们接着来看，那像第3号呢，它刚好落在 2F 上，所以落在 2F 上的时候，它就会怎样？还是老样子，哎，平行主轴通过焦点，再来通过，哇，这个点有点画歪了。通过焦点，然后接着呢，就平行主轴，对不对？所以最后是不是会连到这个位置啦？可以接受吗？可以好。所以呢，我们会发现，哎，奇怪咯，如果呢，它的物体呢，渐渐的往凹面镜靠近，它的像反而就会往后退，对不对？一前一后这样子，对吧？好。所以呢，接着来看一下，那如果我的物体落到哪里呢？我的物体落到 F 到 2F 之间，就像这个4，来，还是一样画同一条线，哪一条线？来，同一条线，来，它这里呢已经共用了平行主轴通过焦点的嘛，所以我们呢在这里呢通过焦点。再来呢，平行主
轴，所以它落的位置呢，大概会落在4这个位置 ，OK 吗？所以你们再想象一下，如果5号线的话，它打过焦点的那个角度是不是开的比较大，对不对？所以越开越大，它打过来就会跑到这里，对吧？可以接受哦，可以哦。所以呢，进到6号线的时候会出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6号线这一条线呢，会变成一个很奇怪的东西。6号它刚好落在焦点上，对不对？所以平行主轴通过焦点，对不对？可是6号线呢，它没有办法用平行主轴通过焦点的线，它也没办法用通过焦点平行主轴的线，因为它这样子下来基本上没有用，对吧？所以我们上次讲过，3条线可以用，哪3条？平行主轴通过焦点，通过焦点平行主轴，最后一条就是通过近心视为以主轴为法线的镜子直接反射，对吧？所以这一条绿线会直接反射过来。哦，所以你们看到这里，当它这样子反射过来的时候呢，有没有发现这2条是什么线？人家在爱情里面说，无缘的人就是什么线？2条，无缘的人。2条平行线，所以有没有交汇的一天？没有交汇的一天。所以呢，在国中的说法，我们是说它不成像，它没有办法形成一个像。那么到高中会说，好啦，还是可以成像，但是成像的位置是在无穷远的地方。OK 哦。所以呢，到这里基本型1到6有没有问题？好，再来，那呢，我们呢接着来看一下，那如果到7呢？哇，到7的时候呢，会变得很可怕，因为到7之后呢，你所有的在这边你想用平行主轴通过焦点还可以用，但是你通过焦点平行主轴的能不能用？不行，为什么不行？来，我画一条错误的示范。来，错误的示范就是像第7，通过焦点，通过焦点，它就没有镜子可以碰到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它会不会有机会反射？没有，所以呢，这个错误示范我们就不理它。所以我们只能用什么呢？我们只能用通过近心直接反射的这一个概念。我们只能用通过近心然后呢，直接反射，所以呢，直接反射呢，差不多是这样子的角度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会发现呢，它原本平行主轴通过焦点跟通过近心直接反射的线，这2条线看起来是什么？发散的线，对不对？往外扩散出去的，所以我们看不出来。那既然看不出来，我们就会用什么呢？就要用把揪。所以眼睛怎么样？我们说啊，如果我们的眼睛呢，在这里，在这个位置，来，那呢眼睛呢这样子看，它就会觉得，哦，最后顺着光的来向往回追，所以追到这里，所以他会以为呢，你的物体摆在6的位置的时候，他会觉得这个像会落在这一侧 ，OK 吗？可以接受哦。所以这一种像叫做什么像？人类视觉的错觉，这种叫做虚像，可以哈。所以当它越接近镜片的时候，所以像到哪里呢？哎，抱歉，我这里的图画错了，不够歪，它应该是要再歪一点。它应该是要从这里到这里，然后呢，这一段呢，基本上是我们视觉的假象，是我们视觉的假象 ，OK 吗？好，那呢，当呢到第8个的时候呢，它的角度会开得更大，那呢开得更大呢，就会变成这样子，所以呢，一样通过近心，就会直接反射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人类眼睛的错觉会以为说，哎，那这个物体呢，好像呢，就是从哪里呢？好像就是从这个位置挖出来的。所以呢，我们眼睛一看会觉得，哦，这时候呢，第8个的位置像会在这个位置上
，OK 吗？哦，有没有问题？所以在这里实项虚项哦，其实画这个图它很麻烦，不可否认它很麻烦。但是我先讲你们这一次的段考，基本上如果没有意外，90%的机会会出作图题。做图题就是画这个东西，90%的机会，要不然是等之后剩下的那一层。你不要跟他赌，因为你考9次有10次都会出，因为1次出2题。他是一个很特别的老师。越特别的老师你越要小心，因为这种题目通常是送分题，所以会给的很重。它都是出席做的，讲义的。对，讲义应该会。可是我们不要去想那一种，既然我们可以轻松考过，我们就学多一点，好不好？我们就学多一点哦。我们可以轻松考的东西，基本上你要面对分数不是问题，但是你们要想一下，你们面对的分数其实不是现在的分数，可能会是2年后的分数。然后也有可能是到你高中时候，你到高中的时候，这个东西在高中叫做几何光学，在高一的第3单元还是第4单元？高一物理的第3单元是第4单元，放心好了，闪不掉的啦。如果你们未来有打算念高中的话，这个东西它还会回来纠缠你，它会回来纠缠你，你是躲不掉它的 ，OK 吗？哦，好，所以呢到这里呢，这一种呢，时间性我不会。所以呢，像这个基本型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哈，没有的话，我把这个东西把它存着打开，我把这东西存着打开。好，来，所以呢，这个应该会画了吧？所以大致上来讲会画了嘛。所以呢，我先讲，你们呢如果要画的话，你们要画的话，挑哪几个图出来画呢？挑2、3、4、5、7、8出来画。因为呢，2、3、4、5、7、8呢这几个图呢有非常关键的东西，有非常关键的东西。什么关键的东西呢？物体在2F 外，项会缩小；物体在 F 到2F 之间，项会放大，对不对？可以接受吗？而且项落的地点刚好在哪里呢？项落的地点呢会在2F 外，所以其实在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你们仔细看一下，我把它还原一下。你们呢在这里有没有办法看出相似三角形？看起来很乱，对不对？看起来很乱，好像看不太出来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看起来好像看不出来，对吧？来，实际上还是有，那这里还是有相似三角形的东西在。来，在这里呢，我们怎么看相似三角形躲在哪里？来，在这里呢，你们可以看到，我用1号作为例子，1号的这一块三角形，跟1号自己本身的项所形成的三角形，从 F 这里开始到这里，这2个三角形只是上下颠倒的什么？只是上下颠倒 ，OK 吗？可以接受吗？它只是上下颠倒，那呢，如果你要再把它看更大一点点的话，你可以呢把它当成是什么呢？从这里延伸到哪里呢？延伸到这个位置 ，OK 吗？所以呢，这一块三角形跟这一块三角形它是相似的，对吧？可以吗？所以呢，接着呢，我们呢再来看一下，如果呢我们呢来看哪一个呢？我们呢来看，譬如说4号这一个，4号这一个呢，它所形成的三角形
只是上面这一个从 F 过来，短短小小的，对不对？可是4号的像呢，却落在哪里？4号的像却落在这个位置，所以我们说啊，来，这两个三角形呢，看起来怎么样？看起来好像也是什么？相似，对不对？看起来是相似，而实际上记住它不是相似，它并没有相似。OK 吗？所以我们这里呢要看的是哪一组三角形呢？我们要看的是这一个红线画起来的大三角形，跟4号线自己延伸过来的这一个三角形，平行移过来的这一个三角形，所以是这一块跟这一块才相似，可以接受吗？可以接受吗？算了，没关系，你们没有学过那个三角形相似全等哦，那个国3才会教，还没有学的话就算了，还没有学的话就算了，这个东西你们暂时性看不出来，这个不怪你们，因为这个东西老实说，只能怪数学，真的要怪数学，因为数学没有教哦，没有教，我们呢其实就很难看得出来，来。所以这里哦，基本上相似三角形看一看就好了哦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再来呢？下面那一个凸面镜的需不需要讲？凸面镜的需不需要讲？凸面镜的不用，为什么？因为凸面镜不管怎么样，平行主轴一定怎么样？沿虚焦点向外发散，对不对？可以接受哦。再来第二个呢，最直接的就是通过镜心怎么样？通过镜心就直接反射，所以直接反射的结果呢，会让我们的视觉上产生一个错觉会让我们的视觉呢产生一个错觉，会以为因为这一段呢都是什么？都是虚像，都是我们人类眼睛的假象，所以会让我们以为在这里呢，如果你画一颗够大的眼睛，你画一颗够大的眼睛这样子看，眼睛会觉得怎么样？这一道光打进来，所以往回追；这一道光从这里打进来，所以往回追。所以往回追的状况，最后就会追到这个位置 ，OK 吗？可以接受哦。这两个问题，这里 OK 吗？所以这个光路图多画会比较熟悉。所以呢，对于凸面镜而言，它只会形成一种像，什么像？正立，而且缩小，而且是什么像？虚像。好，所以呢，你只要看到最直接的，只要光线经过反射或折射之后，它是发散开来的这一种就是虚像，不用怀疑 ，OK 吗？然后呢，或者是怎么样呢？